别养的了，走，我领你来看看去，我领家长体温去。那这样子过来了，你领我上哪去？走呀。你那投资的吗？投资你给你测体温，免费的。多少？3个59。我还低。便宜。肉那么贵，都30多。你把那家都看到的，你没在那看到，人家在外面待起来。复工了，路上人也多了。已返乡的应主动小村社区报告，严格实行居家隔离措施。